皮厚啊，我人皮厚，没什么。来，兄弟们，自然来了就给大家聊一会儿啊。我把眼镜戴上，看不见嘛，你看不见。你看不见眼睛的虚点，老不注意的看不见了。带个看得见的，把水插上，水也没有了。水说，没有水了，水也没有了。来，俺们这帮兄弟们，老板好，老板好啥呀？现在不是老板了，对不对？现在还是哪是老板了啊？像他们有些人一天抹的给我抹黑的这一年多，把我的什么都不是了，抹成就是一个坏人，一个大家认为这个人突然成了一个坏人了，还不是老板，对，不是老板刘部长，那网红好，哎呀，我们的部长杜先生啊，网红，我从来就没说是当网红。我在那上面不知道是个啥红，反正天天在那上面来了过后，就想讲自己的事情现在在哪点，在外面转了一个多月，昨天晚上回到宁夏，一认识杜甫老板，我去了杜甫草堂，来兄弟们大家都给我点一点，点点赞给大家播一会儿有些呢，现在呢，你们都发现没？有很多没干的兄弟们，你们没出去转一下吓一跳。我从南方转到北方，递出了一个道理。现在我们很多就业压力相当大，你们不知道发没发现？阳光一说，咱们不要去评论什么，哪个地方也有好人，哪个地方也有不好的人，自己把人做好就行了。今年养了多少？现在500多头牛。今年养牛，现在养牛是亏不了，但是从去年到今年的，只要把牛卖了的，准赔。没卖牛的呢，就能把气换上来人家最近每斤就是涨2块钱，这个涨2块钱就了不得了，牛羊炒料你好，这个涨2块钱就开玩笑，这就马上就积极性了。现在干啥都不好干了，外面去投资，你只要投资下去，你就面临破产，面临倒闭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我就走了好多商场都关门了，现在这个互联网上卖货已经把实体经济整的可以这样讲痛哭流涕。在直播上，你说家里的货你慢慢卖，亏了400个啥？400个钢蹦子。来兄弟们，现在我跟你说清楚，要轻装上阵，你们发现了吗？很多大老板，你只要不干，你的钱还在手上。养猪今年可以，你知道你养猪今年是可以但是你明年你就面临亏损了。猪跟牛不一样猪那个东西4个月就长大了，牛要18个月你怎么能去跟猪呢？那去年前年的四川养猪的，全国养猪的不是赔的终身都站不起来了吗？不能短暂的看一个问题，一个行业要长期的去看，对吧？沈大爷，你睡不着了，我每天3点钟就起，
就醒了，他醒了不起床，就在床上啊，北方是炕，在炕上翻来覆去的看手机，一看手机看，没啥意思，好好睡着了，手机响的了，就这样子。说刚才呢，我起来过后呢，在那刷视频，我就在想，他们前天给我介绍一个，他说某某一个平台上，结果我也注册了一个号，那刷开一会儿就3个人，等了10分钟，我气的，你的油儿拉回归的没有？什么拉回归的？来啊！我想买石头油啊！你想买石头油，现在油便宜的嘛，随便哪里可以买。但是你现在最好是买木油，木油才是发展动力的。卖公油你卖了就没有油了。养牛呢已经3年了，像我们宁夏有人亏的，他这一辈子是不可能再拔起来了。有些亏最多的也亏，资中贵的不懂。我是在资中那个地方叫个玉器啊，我在玉器，在家乡里面买个10个牛、8个牛，那是闭到眼睛也不可能亏，懂吧？咋能亏嘛？房前屋后一把草，比起打工强得多得多。我一说了，肯定那黑粉老师又说老孙，又在煽动他的、日容他的粉丝买酒，还是我尽量的，我只能分析我自己啊。你说我给你们参言呢，现在尤其老孙满身伤痕，再经不起那种，拉回玉器面没有？我的玉器建了花了80万，建了酒厂，现在扔掉了。去年子呢，也是在万般无奈的情况下，求生存做的这么一个决定。由于后来还是不谈吧，咱不谈啊，谈点高兴的事情。说我现在呢，在直播啊，目前呢，只能讲点自己的感受，但是呢，还只能讲个20-30%。过去的伤和痛，不是今天能解决的事情。所以说呢，讲创业，为什么呢？我相信为什么我今年3个月在外面，已经在外面转了3个月，第一次从西安再到青海再到新疆，一共26天，把新疆除了南疆没去，在的新疆能跑的地方都跑遍了啊，能跑的地方都跑遍了。新疆地方大人老爷子没睡了，哪也没睡的。我那种瞌睡而来，雷打不动，每天晚上10点钟开始睡觉，睡到2点钟、3点钟醒了，这样子睡不着了，就刷上短视频。原来呢，跟大家回复，现在我的短视频你们都发现了吗？那1年多来，有些话也不能讲，有些视频也不能发，总的来说只能隐忍做自己，慢慢落步往前走啊！你养牛挣钱没有？前几年挣钱了，18年、19年、20年、21年，那挣钱了，就是认为挣钱就扩大规模养殖，结果到了
但是我最后贴本呢，也是怪我，为什么呢？很多人买我的油，因为我的油的品种特别好，我的价格呢给低了不卖，所以就把机遇呢错过了。但是呢，我这个人呢皮厚，无所谓，干任何事情不要去责备着自己的决定，